来到拜托 ATM， 大家好，我是未来银行行长胡瓜，我是乡里 Sandra。是在未来银行里有很多现金，各位用智慧来提款吧。好，今天来到的是美食旅游人体指南 PK 赛。好的，来介绍第一位呢，是我们叫施杰夫，你好，很年轻，对啊，他以前在我们节目出现过了，他是上海米其林餐厅的主厨哦，是这么年轻哎，不是上海菜，而是在上海开的米其林餐厅。哇塞，对，那最近呢就回来这边做其他的工作。没错。你做的是研发？对，做研发。那您要提供去哪里吗？今天的主题是人体指南。去西班牙。哦，对，我非常喜欢，因为我以前在西班牙工作过，那我本身擅长也是西班牙菜。哎呦，那我很记得我之前在西班牙工作的时候，他们喜欢在一个地方去一种小酒馆，他们在里面享用 tapas。对，那他们喜欢在一间店里面配一点酒，吃一点 tapas，然后再换另外一间店，有点像 tapas 接力赛这样子。那接下来介绍阿杰，你好。嗨，阿杰。行长好，乡里好。真理大学台湾文学系，不是，我是台湾大学国科会的计划助理。国科会，你今天谈旅游，国科会跟这个有什么关系？其实我也常跑世界各地，今年刚从非洲婆罗洲马达加斯加回来。哇塞，这么多地方。那你去那边到底探讨那些什么？到世界各地的雨林去探访，找这些生物、昆虫、动物跟文化。那您最近出书？这个是目前最新的一本书，台湾目前最完整的螳螂全图鉴，在包含世界各地的珍稀螳螂图鉴。好，是真的螳螂，一本行长，一本乡里。谢谢你。哇，螳螂。螳螂公的最可怜呐。为什么？交配完就被砍头了。哦，对，有听说。对，好可怜哦。有没有那种螳螂交配还留了命的？有。经过研究，真正的学者用科学的数据下去看。大概有10种的螳螂，它们已经演化出公的交配一定要被母的吃掉，才能完成整个交配行为。其他的都是意外。是这样子。今天如果公的年老色衰，交配完来不及跑掉就被吃掉。小心啊！所以您讲的意思是还是没有一只能够逃过这种？大部分只要那一只母的肚子饿，它就躲不过。那它这个交配就一定会着床吗？其实不是交配完就吃掉，是在交配的过程中就吃掉了。边交边吃。非常厉害的是，公的被吃掉以后，它头被吃掉了。身体被吃掉了，但是它的尾巴跟后脚还在持续交配的行为。这什么动物？这什么动物啊？真的。但又有点刺激哎，怎么会这样？什么叫刺激？不是，我觉得听起来就很刺激吗？你这样物化我们男生好吗？哦天哪，头被砍了，下面还在动。对啊，好忙哦。是这2只头。哦，所以你也写这个书的话，这个意味着就是让大家认识螳螂。是。那螳螂存在到底它的奇妙的地方，能不能举例1、2？我们可以举一个比较简单的例子，像我这几年很多朋友他们在做农夫，他们自己买了地盖了温室，他们种了很多的叶菜类或者是蔬果类的这些植物，他们才问我说怎么办？它有蚜虫，然后我就弄了一些台湾最小的螳螂给他。做生物防治，能不要喷药，这是最好的方法。天然的，所以他们会去吃蚜虫，就是他们小时候吃蚜虫，长大以后他可能就吃其他的蝗虫，因为蝗虫也啃食叶菜类啊。是，所以螳螂是很好的生物防治，所以它算益虫了哈。在人类的观点里面，它是益虫，但是在生态的观点里面，没有益虫跟害虫这件事情。真的，对，你君一席话，胜读万卷书啊。是，对，谢谢行长跟乡里，谢谢。接下来我们介绍是林世璧，你好。你好，医师好，医师今天是他因为戴口罩，是因为他是感染科。哦，这是他第一个。其实不是，是我没有正式露面过，所以今天戴的口罩是他的特色，对不对？他的特色，对，因为我就没有露面过，我拿掉，反而大家不认识我。那你今天要介绍旅游到哪里？我可以建议大家，因为大家都会去日本，整天去，可是去日本到底要吃什么？我会给你的答案其实不是寿司或拉面这些大家都知道的东西。寿喜烧呢，也不是。我反而会建议大家记得中午啊找一间很好的餐厅，法式餐厅、意大利餐厅、西班牙餐厅，去吃它的中餐，吃它的 course。为什么呢？为什么？因为日本是一个非常西化
的地方。然后日本大概是10多年前开始有米其林盖的，在东京嘛，它已经连续多年都是星星最多的城市。那我懂为什么一定要中午呢？因为中午会便宜很多，便宜一点啊，相互价格你就没这个烦恼，你可以什么时候想去都可以。的一半以下的价钱，所以非常划算。来，接下来介绍 Jessica， 你好。Jessie 啊，不是 Jessica， 哪里来的咖？没有咖嘛哈？没有咖。Jessie 不是个咖。嗨 Jessie， 你好 Jessie， 我把你当咖，所以叫 Jessica。对，在伦敦读书。对，之前研究所的时候在伦敦念书。哦，是你现在在哪里服务啊？我现在算是自由业，就是我主要的工作是写旅游指南，就是澳洲有一本叫做《孤独星球》的旅游指南。对对对，那我是他们的合约作者。哇塞，对对对，然后所以 Planet 那个很有名哎，就是孤独星球 Lonely Planet。这个孤独星是一本书啊，那本杂志上面真的，而且蛮中立的，就比较少一些什么置入啊，大家都会看。对，它是个权威的，介绍70个国家的好吃。就是去旅行。那你们推荐几个？我们今天节目当中。旅行的话和吃的话，我刚从西藏回来，那我觉得是个让我印象蛮深刻的旅程。可是我看很多人去西藏都骂死，那种青冈藏那个火车，我有去过，说什么很脏乱啊。就是那边的环境确实比较简单，就是只要离开了拉萨或什么，他们的厕所可能就是旱厕。为什么特别推荐这个地方？因为我觉得就是我这次去西藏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是去他们有一座叫做冈仁波齐的神山转山。那在那座山是就是印度教，然后藏民，然后还有古耆那教还有本教共同的圣山。那对藏民来说，去那个神山转山一圈，就有点像是穆斯林一生一定要去麦加朝圣一样。是哦。对，然后他们就是相信只要去那里转山一圈，就可以洗净一生的罪孽。那我这次主要就是去洗净你的罪恶。对，之前可能做有点多坏事没有，就是反正我想说，我就想要去体验一下，然后所以我就是主要是去绕了那个山，就是用了2天的时间，然后徒步走完50几公里。啊，谢谢你提供的，谢谢 Jessie。接下来叫莉亚，你好。莉亚，你好。莉亚要介绍的旅程是，我刚从冲绳回来。这个是什么照片啊？哦，这个是我，因为我是一个厨师，然后这是我大概2019年的时候得到那个翻糖冠军、世界冠军的时候。翻糖蛋糕。翻糖蛋糕。对啊，所以刚刚有讲到那个翻糖蛋糕。所以你有去蓝带学过吗？对，10几年前的时候而且得冠军呢。这是做埃及艳后吗？还是？对，我做埃及艳后。然后那时候这个也是翻糖，因为我2个世界冠军，然后一个做埃及艳后，一个做那个金钱豹。就是那个台中酒店。这个一样也是同一个比赛，也是埃及艳后，它旁边的那个帮他旁边做了一个豹。来欢迎5位。欢迎5位。接下来介绍2位专家，首先介绍是我们超人气美女主播林佩杰主播，你好。主播好，大家好。社会科补教名师陈启鹏老师，你好。启鹏老师好。马上进行第1回合存款争夺赛。我们请香妮来讲游戏规则。好，这回合呢，银行金库准备了6万元，抢答之后轮流作答，每答对一个答案是3000元的奖金。那6万元要抢完为止，或是2题走完为止。来，第1题是由我们林佩杰主播来举圈或叉啦 ，Sandra 请出题。全球绝美海岛大集合。根据大数据的调查，2024年夏日必访的10大度假海岛可以做什么事情？请要说出岛名，还有玩什么。比方说你去塞布、宿务，一定要去潜水，或是跟鲸鱼、鲨鱼共游。所以宿务不能讲，对不对？对，都讲掉了。来，请讲答。林世璧，我想冲绳应该有吧。冲绳要玩什么？我从冲绳刚刚回来，然后我人生第1次去深潜水。深潜，对，我就觉得我以前去冲绳都在干嘛？真的深潜。也行。我想到的是同样在菲律宾的长滩岛。对，玩什么？长滩岛的话，就是可以去，就是海边，就是喝酒，然后或者他们可以搭那个菲律宾很有名的螃蟹船，就是他们有那个对螃蟹船可以出海。对，有的。请加3000。来，莉亚。还有去巴厘岛，巴厘岛会穿当地的那个衣服，然后去庙里啊，还有那里有很多庙。哦，对。还有当地的动物也有。来，请加3000。巴厘岛海滩很漂亮，尤其是到了夕阳，你躺在沙滩上看，
也五颜六色。对，但是它也有一个那个野生动物园，就是你说的去，它会猴子就站在你旁边，然后跟你这样一起叫。我不是这个意思啊。可是为什么那猴子很色都会摸人家那个？我不知道哎，我没有被摸过，还是他不知道我是女生？我看很多那网络，我看网络很多他就会这样。哦，真的吗？对不对？有吗？哇塞！我想到的是马尔地夫。马里得夫。马尔地夫那边除了很多很棒的海鲜啊，可以潜水。有的。请假3000。阿杰，大家都讲的差不多了，那我就沙巴。对，沙巴我常去了，那边的海非常漂亮，而且如果你到仙本那那边去，你在那边可以看到他们传统的捕鱼方式，踩高跷，拿手网在捞。在那边我还会玩自由潜，因为那边水很干净，你可以自己一口气下去。那我的自由潜大概不到1打万，我大概最多8米而已。有的。请假3000。林思比，完蛋了。完蛋有这个地方吗？我有想到一个日本有关的海岛是夏威夷。因为日本人超爱去夏威夷玩。是。对。那我觉得我去夏威夷的话，我还没去过啦。我去的话，我可能会有很多美食，夏威夷美食，特别是早午餐那种，很多很有名的店都开到日本来，我想去吃它的本店。有，请假3000。第二，谢谢。泰国的克比岛，就是我最近有朋友刚好去那边玩，然后就是我自己觉得那边长得很漂亮，然后我看到那里他们是可以出海跳岛，然后还会有一些可以攀岩或什么的行程，但因为它只有10个名单，就我不太确定它会不会在也许有，但是不在10名，不在。所以你再讲一遍，你是泰国的克比岛。克比岛，对我说没有，不在10大里面。我觉得10大应该还是要大家都有听过。比较熟了，丽亚。对，我想到是关岛。关岛一样就是海边玩水，然后水上的活动，没有在10大里面。哇，来，杰夫，泰国的普吉岛。普吉岛，刚刚讲到巴厘岛，现在是普吉岛。对，像普吉岛可以做的休闲活动就非常的多，他们可以去看泰拳啊，可以喝点小酒啊，甚至是按摩啊。也是，还有可能去骑一些像泛舟或者骑一些摩托车，类似这些很有趣的活动。哎，对我说，有名哦，请假3000。阿杰，到韩国济州岛应该可以好好品尝一下我们韩国的美食，不管是泡菜锅啦、豆腐锅啦，然后当然在那边人参锅要尝一下。那海边可以玩的一定就是水上活动。有的，有，请假3000。林思比，我讲不出来，我随便讲一个日本的，因为他只去过日本。对，我只会日本。可以是小豆岛，我很喜欢小豆岛，因为它在濑户内海里面，然后它的气温跟希腊有点像，所以他们就开始在那里种橄榄，然后那里产的橄榄油，然后那里传统有酱油工业，在那里还蛮好逛的一个岛。没有，那属于秘境啊。对，那杰夫。因为我曾经在新加坡工作过，那新加坡旁边有个小岛叫名丹岛啊，对，这个名丹岛其实去上面也是非常非常放松，对，它应该是属于印尼，对不对？算印尼，算印度尼西亚的小岛，也没有，不在10大，有这个岛不在10大。阿杰，还有什么5大绝招？印尼的科摩多岛。科摩多岛那边比较特别啊，因为那边就是全世界现在最大的有毒动物科摩多龙的一个产地，然后那边有很漂亮的粉红沙滩，然后再来就是我那趟去运气很好，还遇到鬼蝠鲼下去跟他一起游，但是那太快了，我们游不上。风雨啊，风雨。哦，好，对我说也没有。来，我们请专家来补充一下。少了哪一个？其实刚刚来宾讲的，可能他们自己推荐或是很特别，但可能不是普罗大众比较会去的地方。那刚刚冲绳呢是大家排名的第1名，好，那第2名就是大家没有讲到的是最近很新奇的越南的富国岛。对，因为在2024的上半年，其实台湾的游客就占当地的第2名，那第1名是韩国。哇，对，前4个月就有7万的人次造访，台湾7万人次造访这个富国岛。现在奖金还有3万6，进行我们第2轮，由陈启鹏老师来举千或差。现在就来请出题。很多美食呢都有文化故事隐藏在里面。请问 CNN 全球50大必吃美食排行榜，其中前20名有哪些？我们必须讲来自哪里的什么食物文化，比方说日本的寿司文化。
那讲日本的，好，还有别的。对，金奖答。好，姐夫。北京的烤鸭。答对了，绝对有的。请加3000。那我这边补充一下北京烤鸭哈，那它其实是那个来自于南京的烤鸭。哦，那据说是南京是板鸭吧？对，那据说是因为明太祖朱元璋经常去分鸭肉给儿女吃。那后来明成祖登基即位之后，他迁都北京嘛，非常怀念小时候吃到的美食。所以他就叫宫廷厨师把这个烤鸭拿来加以改良。那在改良的过程中，又加上了山东菜的特色，后来传到民间去，就成为众所皆知的北京烤鸭了。哦，接下来阿杰，委瑞内拉的玉米饼。玉米饼是因为其实我去过南美洲，那南美洲那边他们的主食是玉米，我从这么大颗的玉米到这么小粒的玉米都吃过。哎呦，那他那边玉米的各种做法有很多的花样跟很多的口味。答对了，哇，加3000，厉害。林世璧，我想讲啊，拿玻里的披萨。答对了，有的。来，请加3000。好。谢谢。就是刚刚有讲到中南美，然后中南美我想到的是墨西哥那边有巧克力，就是他们会拿巧克力入菜，就是他们有一道菜国菜叫 mole， 然后甚至有就是7种不同颜色的巧克力的菜，对我觉得那个东西蛮特别的。那我印象中好像有在里面墨西哥的巧克力，对我说，答对了。哦，来加3000。啊，你吃那个有甜味吗？还是它原味？可以说实话吗？好，请说。我觉得那是一道非常可怕的菜。为什么？他们就是因为他们用那个煮过的巧克力入菜，所以它有巧克力的苦味。然后我不知道是不是巧克力有点酸味，比较焦还是什么，就是会很苦，然后又有点那个臭味道，然后又稠稠的。你讲的有点像fondue哎哦。对，有一点像。fondue就是巧克力的啊。对，但是我觉得fondue好吃很多，因为我在墨西哥那时候，他们说mole是墨西哥国菜，去那里非吃不可，而且有7种颜色。然后就当地人就跟我说，没有吃过mole就跟没有去过墨西哥一样。那这是每个人感受不一样，就像我们觉得臭豆腐好吃，别人不好吃。吓都吓死。这个不错，但是我们很愿意看到观众这么真实的反应。加了哈，来，接下来莉亚。我想到马来西亚的拉萨，因为现在天气热。对，有时候想到马来西亚，我那时候去马来西亚的时候天气很热，然后大家其实很热，但是还会吃那个拉萨热热的汤，但它味道很重，所以还蛮开胃的。对，突然想到马来西亚的拉萨，对，何总。答对了。有。请加3000。杰夫。刚莉亚讲到马来西亚，那现在天气热，吃一些酸酸辣辣的东西很棒。所以我觉得应该会有泰国的冬阴功。冬阴功，对，何总。也有请加3000。那中文写是冻阴功啊。冻阴功，冻阴功。阴功，来，阿杰。伊朗那边他们的香料很多，所以它的肉串用各种不同的香料下去腌制或者下去烧烤，出来的口味非常非常的好。答对了。哇，也有。先请加3000了哈。有，厉害。来，林世璧。冰淇淋应该算。冰淇淋。但要说出哪里？哪里有？全世界都有冰淇淋。没有，只有一个国家的冰淇淋是有名的。对。哦，真的吗？你有没有看我脚？意大利啊？你猜什么？不是意大利吗？意大利冰淇淋啊？意大利冰淇淋有没有？好，答对了。有啊。为什么？意大利冰淇淋有名啊。然后为什么翘脚就是？意大利啊！靴子一样，你问地图啊？靠，这样子哦。啊，你去看地图不是长这样吗？我以为你在讲它名什么 Gelato 之类的。No. Country. Okay, I get it. Okay. Italia. Fine, relax. 你们真的会去吃意大利冰淇淋啊？有啊，当然有啊。超好吃，好吃。加3000。Jessie。甜。就是接着那个甜点的话题，我现在想到的是美国的甜甜圈很多，就是对他们有很多很好吃的甜甜圈，各式各样不同的花样，然后不同的口味。答对了，对，已经是个文化。这边补充一下哈，就是甜甜圈有很多种由来，但有一种我觉得比较有趣，就是有一个美国船长啊，他小时候很喜欢吃炸面包。那有一次他妈妈在炸的时候，一炸起来他就马上拿来吃了，结果吃的时候呢，发现中间没有熟，
那就跟妈妈讲，他妈妈就把中间挖掉，对，重新下锅。没想到2次起锅之后超好吃，所以后来流传出去就变成大家都吃这种中间会有一个洞的甜甜圈。我想，因为讲到甜点，我想到蛋挞。香港的蛋挞，最近很流行。香港吗？香港吗？澳门啊，澳门的蛋挞对我说。打错了，是葡萄，应该就是香港的蛋挞。你害人家，你干嘛害他？其实这个蛋挞是源自于英国，后来英国带到香港去之后，当地的烘焙师加以改良。那他改良的方法是把那个内馅做的比较像那个滑蛋，好炖蛋这样子，然后外表呢是酥，所以形成内软外酥、强烈口感的对比。那因为这在香港非常的受欢迎，所以后来它就成为港式蛋挞的特色了。那泰国其实大家吃过很多不同的咖喱，有日式的咖喱，有印度的咖喱。我印象中有一个很特别的咖喱是泰国的玛莎曼咖喱。答对了这个是什么种咖喱啊？其实呢，这是源自于波斯商人怀念家乡的口味，他把穆斯林的料理带过来。那所以你看哦，玛莎曼是不是念起来很像穆斯林，对不对？那它的最大的特色就是在于它的香料全部都烘烤过，所以吃起来相当的特别。然后值得一提的是，它连续获得 CNN 的最佳全球美食排行榜11年的第1名。哇塞，那是第1名哦！所以它也被称之为咖喱之王。阿姐还有2个名额哦。对，我只能把刚刚行长提示的日本拉面拿出来讲哦，因为我去日本真的是跟我太太2个人，每一家拉面就是点1碗，然后2个人吃完再下一家，一路吃各种口味，从地狱吃到牛。还有一个地方叫拉面博物馆嘛。有上面全部在卖拉面的，对不对？拿错了，没有，你今天害2个你势必你躲过一劫，本来你要讲，原来已经要讲拉面了，好险！我讲另外一个应该比较安全的，可是还没讲到是汉堡。Hamburger， 美国，好像应该是德国。哦，哎呦，对，你要害人的，好险啊！超爱汉堡，德国有汉堡这个地名，这个地方 ，Germany Hamburger， 对，我错，答对了，德国哎，你要讲美国又死掉，好险，举家3000，接下来接最后一个名额，20名。我现在有点真的是不太有灵感。那台湾的臭豆腐，台湾的臭豆腐可以到前20吗？对或错？答错了，没有。好，没关系。姐夫，我觉得因为早期在食材储存的方式会比较困难，所以他们没有冰箱，所以才研究出了泡菜。为什么没有讲到？对，韩国的泡菜，所以我觉得韩国泡菜有可能在这里面。答错喽，也没有，对，不在前20。可是 kimchi 有被列入那种也是世界文化遗产呢。对，但它不是在这个，它没有在这个必吃美食。最后一个，哎呦，没想到你只去过日本，留下你了。我现在脑子里有2个东西，可是我觉得好像不一定是答案。一个是刚刚厨师有讲的西班牙的 tapas。答错了，也没有。那我们总共也抢了也这么多了嘛，还剩一个。好，谢谢。我们把这个奖金呢也宣布一下。好，杰夫15000，世杰12000，林世璧15000 ，Jessie 9000，莉亚6000，还有3000块呢，我们累积到下一轮进行下一回合，赢者全拿。詹助尔，请讲规则。好，这一回合呢，同时作答 A、B 2个选项，答对累积奖金，一个人代表1000块；答错的话，此轮就淘汰。那每一轮最后留下的那一位，才可以把当时账户里面的金额全部灌给自己，赢者全拿。总共进行3轮，第1轮请出题。全世界都将迎接最热的夏天，请问面对热浪，哪个植物是自然界最先进的空调 ？A. 草地 B. 树木，请作答。树木，
要有人选草地，杰夫为什么选草地？因为我觉得草地的面积也很大，比树木大。对，而且草地它会直接连接着土壤，所以它会接收比较多的水分。对。那如果是树木在上面的话，它调节温度可能没有那么快。来，阿杰，其实树木有一个很重要的点，我们现在在都市会非常热的原因，是因为市区里面没有太多的树木，都是水泥。水泥它会吸热，但是它没办法把热消化掉，所以它会在晚上的时候释放热。所以白天38度，晚上还在34度、35度。可是森林不一样，因为树它是有层次的，树冠顶层一层一层的把光跟热吸收掉。所以我们很热的时候38度，你走进森林里，你会感受到里面至少有6到8度的温差。哇塞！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B 树木。那绿色的城市规划专家表示，种树就是自然界最先进的空调啦。那刚刚也有说，被树木遮蔽的地区呢，温度呢其实可以下降到11到25度这么多，但是街道上呢，至少需要40%的树冠覆盖率才能达到降温。是，来，请休息一下，谢谢，谢谢。来，加4000，刚刚是3000嘛，就7000了。下面一题，请出题。日文中一叶字指腌制1夜后就可以吃的小菜，同时也可以用来形容什么样的人 ？A. 临时抱佛脚 B. 念书过目不忘。请作答。怎么又有一个不一样答案？谢谢。对，我想说就是他只有在就是前一夜才做准备，好像就准备的时间比较短，所以我就猜了临时抱佛脚。来，莉亚。因为我想说，他腌一个晚上就腌好，就像念书，可能看过一次就不会忘记。正确答案是 A 临时抱佛脚。一夜字呢，原始意思是花一个晚上时间来腌制，也就是省去其他步骤，简单完成的方式用来形容简单潦草的学习或是工作。就像你如果要考试，你前一天才没临时准备，那不就是中文的临时抱佛脚了吗？你先回来，杰夫。来，等于是8000块了哈，来，请进杰西的这个账户，17000。好，以上是第一轮，接下来进入第二轮，请出题。大多数台湾国中小用的钟声，当当当当，是取自哪里的钟声 ？A. 英国大笨钟的钟声 B. 中国少林寺的钟声。请作答。中国少林寺不会当当当当当当，好练功哦，好有 feel 哦。哎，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A 英国大笨钟的钟声。其实呢，小时候我们最讨厌的上课钟声是来自于英国西敏寺大笨钟，就是大家知道那个 Big Ben 那个地方。然后为什么会选这个钟声呢？其实是2战结束的日本，其实他们本来上下钟声是空袭警报铃声，你就想每次上下课听到那个还是会恐慌。对，所以有个广岛的发明家决定要改变这个钟声。那他那个时候常听 BBC 嘛，他觉得哇，广播整点报时用的那个西敏寺的钟声很好听，所以他用来当做新的钟声。然后这个之后再传进台湾，所以我们是跟日本学的用这个钟声。下面一题，请出题。市面上有许多食品经过基因改造，请问食品基因改造一开始是为了解决什么问题 ？A. 全球粮食分配不均 B. 降低作物碳排放量。请作答。正确答案是A 全球粮食分配不均随着科技跟医疗进步全球人口成长迅速，如果只靠本来的品种跟技术，没有办法让大家都有饭吃，可能会很严重的饥饿问题。所以科学家以人为方式分离植物跟动物的基因，然后移植到另外一种生物类，让作物更不会干，然后呢也不会那么高盐，而且提高产量，那缓解全球粮食分配不均。下面一题，请出题。不同国家文化禁忌不同，请问韩国人在什么时段是不吃苹果的 ？A. 早上 B. 晚上。请作答。
只有阿杰选早上哎。抱歉，我乱猜的。乱猜？为什么乱猜？因为我每天都吃苹果，我绝对相信一天一苹果，医生远离我。哦，韩国人，我也是用删除法，因为我在想说看韩剧的时候，韩国人早上都是吃泡菜，然后饭，然后配都是腌制的菜，从来没看过他们早上吃水果啊。正确答案是 B 晚上。韩国人呢认为苹果早上是金苹果，晚上是毒苹果。为什么会这样说？其实很单纯，是因为苹果中里面含有丰富的纤维，你肠胃就会蠕动嘛。那蠕动，你如果睡到一半想要起来上厕所怎么办？会影响睡眠，是一种禁忌，所以他们推荐你晚上是不要吃苹果的。所以早上起来刚好吃，又可以顺利通便，又去工作，是这个意思。你看他是不是误打误撞？真的赚到，不能再纠正他了。阿姐，请休息一下，来加4000。下面一题，请出题。给别人倒茶时，常常会有人用手指敲桌来表达谢意。请问，用2指敲桌本来是用来代替什么 ？A. 谢谢2个字 B. 下跪叩首。请作答。可是我可能会比较倾向Jessie，我不知道答案啊，因为你的手人家跪的嘛。对，因为如果是以前的话，要跪就真的就直接跪啦，为什么还要特别做一个手势？正确答案是 B 下跪叩首。其实这是有一个典故的，当年乾隆皇帝下江南低调出访嘛，那他在家茶馆的时候，忽然跟几个官员一起，他兴致一来，他帮官员倒茶，那官员当时吓死，怎么可能是皇帝帮我倒茶？对，但是怕暴露他的身份，所以不能真的站起来跪，该怎么办？所以情急之下呢，他们就把这个当做双脚这样子屈，然后再叩2下代表叩首，所以就等于是这个缘故。然后之后呢，就演变到今天变成谢谢，因为他要掩盖身份。所以他帮臣子倒茶，人家也不会想到他是天子。对，这个15000呢是给 Jessie， 来，请灌入17000的账户，变32000了哈。来，请回来。这以上是第2轮一样，接下来进行最后一轮第3轮，来，请出题。坏血病又称为水手病，症状是会肌肉酸痛、牙龈及皮下出血。请问为什么水手特别容易得到坏血病 ？A. 缺乏新鲜水果 B. 吃过量的鱼。请作答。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缺乏新鲜水果。我们大家想想看，以前那个时代远洋航海的时候呢，那时候根本还没有什么冰箱啊，一些保鲜的东西，所以嘞，我们一次航海就要离开陆地超级久的时间，就是因为你缺乏维生素 C。那维生素 C 在蔬果里面是最常见的，所以当时很久一段时间都吃不到，所以就会变成水手他们罹患坏血病的几率大增。你在船上可能几个月甚至半年，你只要超过1个月没有吃，你就会有这个毛病出现了。来，请休息一下，加4000。下面一题，请出题。去海岛国家一定不能错过海底世界，但为了安全，潜水手势一定要会。请问，潜水时比大拇指朝上是什么意思 ？A. 要上去水面 B. 我很好，没问题。来，请作答。对呀，我很好，就这样啊。上去，对，因为潜水。刚刚回来，刚被教过，就是这样。对，就我在照相的时候这样，然后就不行，我比错了，因为教练会以为我要上去。正确答案是 A， 要上去水面。其实呢，潜水员会有一些特别的手势哦，像这个其实是在有的时候啊，你遇到什么突发状况，或是你觉得氧气不够了，比较紧急的状况，或是你感觉不舒服的时候，你这样子意思就是我现在要赶快上去，跟我们平常的 I'm good 是完全不一样的意思哦。那请问要怎么问你 OK 吗？其实，在潜水世界里，或是拍拍我的头，意思就是在问你好吗？如果你也觉得你 OK， 你就再拍拍这个头。8000哦，下面一题，请出题。游客在奈良可以跟鹿互动，请问如果鹿对你点头是什么意思 ？A. 感到不耐烦 B. 表达感谢之意。请作答。大家都知道。
不是说谢谢你给我米饼吃。那阿姐为什么感觉不耐烦？我之前常看那样的影片，对，那后来就发觉一件事，其实那些鹿是拜托你赶快把食物给我好不好？不是跟你说谢谢。哦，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感到不耐烦。其实所谓的鹿会敬礼是出自于它的习性哦。公鹿要小心啦，它在要跟你打架之前会做出示威的动作，所以他们其实这个点头是有一点在示威哦，告诉你不要再 hold it， just give me 的先辈快一点。你没准备被冲啊，那会顶你嘛？对，然后先这样子让你知道我现在已经不太爽了。是，好，请加4000、12000。下面一题，请出题。有时候地图上会出现不存在的道路，请问这是为什么呢 ？A. 道路尚未修建 ；B. 防止地图被伪造。请作答。有人选的是防止地图被伪造，是3个人。我是觉得 B 怪怪的，因为防止地图被伪造，现在就是只有战争的时候，你才会很在意那个地图有没有错误啊。可是我们现在应该战争已经减少很多，反而是开很多路。也许它已经有命名，但是那个路可能还没盖好，或者说有这个计划要盖这个路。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防止地图被伪造。以前是手绘地图的时代嘛，每个地图的创作者会加上一些小错误，防止被盗。那这些错误呢，就称为陷阱街道。这个传统呢，一直留到现在，甚至连 Google 地图里面也有这些不存在的道路哦。好，来，请休息。加3000、15000，还有3位了。来，下面一题，请出题。每个国家都有各自的征税条件。请问，在美国吃什么食物也有可能被额外收税 ？A. 汉堡 B. 贝果。贝果，来，请作答。汉堡征税好像，因为汉堡太多了，可是贝果也很多哎。这题我是觉得就是也是刚刚类似的原因，就是我觉得是应该是针对垃圾食物或什么，因为美国好像很多人有一些过重或什么的问题，所以我猜测是不是会针对垃圾食物或是什么多征一些不健康的汉堡如果要收税，这个美国还有天理吗？因为他们3餐就是汉堡哎。对对，我个人理解是应该汉堡不会那个太平常了。对啊，要不然你知道答案？那你说，我觉得有可能是汉堡，因为汉堡里面有牛肉，那现在很多大气的环境下的就是尽量大家不要吃牛肉，养牛要可能废气太多。对，所以如果养殖太多的牛肉对环境造成影响，所以有可能你吃汉堡，那就可能要增加一个税收。那贝果没有肉，肥胖是个人的原因啊。OK， 了解。你胖没有关系之类的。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bagel。其实美国啊，各州的财政哦有点吃紧，拼命就想一些新的有的没的名目啊，来征税啦。对，那纽约州的税收部门哦，加强稽查切片 bagel 或是处理过的 bagel 这种销售税，意思说只要商家还要另外帮客人切片或是涂上奶油、cheese 这些佐料的话，都要另外收税金。如果他这样帮你处理的话，平均每个 bagel 要加你8 cent。来，请休息一下，谢谢。来，加2000、12000。剩下2位看他们能不能够追过32000的阶梯。来，请出题。足癣又被称为香港脚，请问香港脚是因为什么误会而得名 ？A. 香港人发现的病 B. 在香港出现的病。请作答。2个人选在香港出现的病叫香港脚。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在香港出现的病。其实这个时候呢，要回溯到鸦片战争的时候，香港被租借给英国嘛。那英国士兵都穿什么？都穿皮靴。然后香港又热又湿，所以他们士兵脚上狂长水泡，然后又很痒。那这些士兵呢，回英国就诊的时候啊，医生以为这是什么传染病啊，所以你从香港带回来的特殊脚，所以才有开始有香港脚这个名称。那除了军人呢，其实运动员也很容易感染上香港脚，所以有人把香港脚称为运动员脚。
如果连续答对3题要均分了奖金啊。是。现在是第1题，第2题来，请出题。日本大多数的城市手扶梯都是靠左，唯独大阪手扶梯靠右。请问是因为什么原因导致大阪人都靠右 ？A. 怕武士刀相撞引起冲突 ；B. 怕钱包被扒手偷走。请作答。哎，你是 B。武士刀的年代怎么会有手扶梯？完蛋了，我们都错了。真的吗？哎，没有，他们有 cosplay 啦，或者什么演。对啊。可能还有人真的穿武士装出去啊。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怕钱包被扒手偷走。其实呢，你们想想看，在日本呢，其实要靠左行驶嘛，所以在东京搭乘手扶梯也是靠左站。但是大阪为什么习惯靠右站？这跟它的文化背景有关哦。因为过去东京是大部分是武士，然后他们的武士刀是配在左侧，所以方便右手拔刀，所以他们就这靠左行就好了，因为他们拔刀可以随时作战。可是呢，大阪是商人比较多，那和服呢是前面是开右边的，所以你就必须要靠右站。如果靠左站的话，人家很容易就偷到你的钱包了。所以跟他们的文化背景相关。是，所以钱包靠的那个手扶梯遮住，扒手无机可乘。没错，因为这边也没有，你不是开这边嘛？哦，好，3位请回来。啊？这19000就没有了，纳入国库了。哇！3轮比赛完毕，我们请我们的乡里来宣布他们的奖金。好，最后呢，杰夫15000，师杰12000，林氏律师15000 ，Jessie 32000，莉亚6000。恭喜 Jessie 成为冠军，进入最终决战 Battle ATM。不要说我未卜先知啦。哦，你看一开场我在叫他什么 ？Jessica， 你对不对？明明我已经算到后面结果，原来是这样，你们还笑我说念错，没有错 ，Jessie 拿着卡不叫 Jessica 吗？来，请插进去。Jessica， 来，金库请打开，有32000的奖金在那边，但先必须通过我们的考验。来，2个密码，第一个。分别是总笔画53画旅行的意义，或是总笔画44画政客与背包客。旅行的意义当然是增广见闻嘛，对，游山玩水喽，游山玩水啦，对不对？对，笔画很多。那政客与背包客，哎呀，那个天南地北啊，南辕北辙。政客跟背包客哪能比啊？对不对？应该你会喜欢要旅行，对不对？我应该会选旅行的意义。对，你到处旅游的嘛，哦。对啊，因为就真的很喜欢旅行。然后政客和背包客，因为我真的想不到会是什么词。是，而且这是也没差几画了。就笔画2个都很多。好，最后你选择 Jessica， 你选择选旅行的意义，请锁定旅行的意义。政客与背包客到底哪4个字呢？请看。啊，这是什么？钟鼎，它其实成为一句叫“钟鼎山林各有志”啊。哦，它还有底下的。对，有山林各有志，是整句是这样，不能光只讲钟鼎山林各有志。OK。来，旅行的意义，我准备，请拿笔。啊，紧张哦。题目一出是1分钟。好，那你要记住，先清楚写字，再写密码。好，旅行的意义，请出题。你的题目是游牧骋怀。计时开始。好难哦，他们没看过这个字。5、6、7、8、9、10、11。好，用按的这边。11。对，好，清楚。1、2、3、4、应该就是游牧民族吧。骋。哦，这个骋真的很难。怀，1、2、想必就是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停。好。哦。哎，你知道这4个字意义吗？完全不知道。那你就照那个注音符号这样写。对，我想说可能就是旅行，可能跟游牧民族或什么有关，这边写了游牧。骋怀。很像有点耍坏一样，对不对？就是一个逞强的那个或什么的。哎，这4个字我真没听过嘞。我也没有听过，但我就是猜想了一下。1108 1119。对或错？他刚刚用几秒？33，你现在还27秒可以修正。讲好了哈，计时开始27秒。
我可以只修正笔画当然可以吗，可以，清楚啊。清楚。 1、2、3、4、5、6、7、8、9、10、11。好，再按确定。他修了一个字。20、31，已经他确定了停了，已经停了，已经停了，他已经停了。几秒？还有10秒。来，宣布密码。12081119。还有，哎，对或错？是错的，然后好等一下哦，你还有10秒钟哦，好计时开始。换个字。哎呀，慢慢来，慢慢来，不用慌。好，它是惩罚的惩。出去玩还被惩罚哦。对他，因为你倒数，他就开始急了。对，我就开始问。那你好好写惩罚的惩，把它写好，不然观众看不懂。我只是让观众可以了，看得懂。好，他写游牧惩怀，密码12081519，对或错？对。来，我们看看正确解答。哎，真的是只有怀是对的，但我们讲解给观众了解一下。来啊，跟金姑说拜拜，谢谢。好，可惜。刚刚这个游牧陈怀，它的意思就是你的眼睛啊，出去旅行的时候，眼睛看来看去，心情会好嘛，觉得你的心情都在驰骋一样。是啊，对。好，谢谢各位今天的来参与了哈。是的。来，晚上8点锁定，拜托 ATM。把智慧变现，谢谢大家，多观光多旅游啊！哈，谢谢。Battle ATM, who dares to battle？ 哦，拜托 ATM， 谁敢来 battle？ 订阅拜托 ATM 的 YouTube 频道，等你来 battle。